站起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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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像不像拍恐怖片儿？我的天哪！现在看不到有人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外面发的视频。对。要不要面对面见？让他看一下。外面已经是绑绳子了。谁在砸，请不要砸！够威力啊！飘过去了。啊，你现在南侧是吧？对。
对，你现在走了，你能看见这个？我要那个啥，我发个朋友圈。我先去，我给你让了。他的不，你在工商银行这一侧是吧？好，你看这人冲跑了，人冲跑了。哎呀呀呀！哎呦我妈呀！拉着东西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一个小孩子，一个孩子，一个父亲。哎呀妈呀！这个大忙过了，光过了。这个结局了。站地来了，站地。